我把电子商务平台把它分为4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可以开始注册一个属于自己独一无二的网址名称。第二步呢，就要开始设计网站，还有做主机这边的规划。第3步，数据整合，像包括 email 服务或者是资安服务，这些都在第3个部分我们要一起考虑。那最后一个部分呢，就开始做网站的行销啊，做产品的曝光。那其实啊，管理一个成功的电子商务平台，真的需要考虑到很多的东西。而且我们也希望可以追求卓越。那像是有一些小问题因此而产生，如果在加速网站浏览速度的部分的话，就可以用像是一些小工具。这个工具的话，可以输入你的网址，它就会秀出来说，哪些城市或是哪些图片可以做优化，哪些图片可以把档案缩小，来让消费者的浏览速度可以更快，或是呢可以透过 CDN 这样子的服务，可以加速存取，让浏览者的浏览速度可以更快速。